这时候我要干个事情。大爷，我是院里的车，我回来了啊！啊。最近智界的 R7 和 S7都迎来了他们的大 OTA 升级，主要就在于一些座舱它的智能的功能，还有辅助驾驶，也就是 ADS 4.1版本也正式上车。今天我们就好好去体验一下整个的外观内饰，一如既往的好看。咱们这一次重点说它的功能，S7 和 R7都新增了刚才我们试过的车外的语音。从之前的期货，现在确实 T 版本升级之后，可以实现量产车，我们买的车就完全可以上车了。紧接着在车机里面，座舱它也有很多升级的部分。车内它最新的鸿蒙座舱增加的功能，比如说有无麦 K 歌，但是这无麦 K 歌好像还要花点钱。无麦 K 歌，我觉得这个功能不就是车上我也没有花钱买一个实体麦克风，给智界提个小建议。加上车内外的对话，包括在我们泊车的过程当中，还有刘亦菲专属语音包，在导航里面它还可以进行组对儿。如果你是华为的手机，那么你和高德的账号就是深度绑定，这里面你要深度组对儿，会比你转跳一下，或者是在系统里再登一下你自己的账号要方便得多。包括智慧场景，它又多了几个新年的场景，大概就这个样子。但是这一次升级更多的，包括车外的功能性的升级，以及车内的系统升级，还是在智界的 R7上，可能是 R7的销量更好一些。展厅里还有智界的 R7，咱们去看一看最新版本的 R7，它 OTA 升级之后，其他的这些功能咱们也体验一下。我在展厅里找到了一台智界 R7的展车。敲一下车标边上，它就可以打开它的前备箱。它的小熊好可爱呀！如果是增程版就没有前备箱这个空间，就没有这个功能。纯电版是可以这样子来，这也是这次 OTA 升级之后在车外打开前备箱的一种新的功能方式的解锁。车尾按一下这个 D。这个也是打开后备箱的一个 OTA 升级的新功能。我还看到了一个很有趣的事情，这是他们的交车仪式厅。你看，这是马上要交车的智界 R7，这个品牌很有品味。人家装饰上面的花会放到黄金分隔点上，黑色的车身和蓝色搭配，色系特别正，恰到好处的蝴蝶结，你感觉像一个大礼物。我觉得颜值品味非常高。我觉得真正的豪华，真正的优雅，是在于品牌每一个细节当中，包括交车仪式的点缀。就这一点，智界很给我很好的印象，这才是真正的品味。好多都是给你敲锣打鼓整一大花，看起来土土的，品味在哪里？品味就是在这里呈现。不知道他们紫色的会绑什么颜色的蝴蝶结，很漂亮，很有质感。然后这台智界 R7我们之前是测试过的，无框车门，宽敞的车内空间，我真心觉得比我那台小米预期内饰有质感的多。你看这些细节，云母贝的这种点缀，闪闪的这种贝壳的珠光，很有高级感。就紫色和白色搭配的内饰很漂亮，包括云母贝，看首饰一样，包括小易，你好，打开副驾手套箱。关于解锁储物箱，上面还有一个可以放首饰的，都有植绒的。这些细节，如果大家还想去了解这个车它的一些细节，可以翻看我们之前的那条视频，会给大家讲得很清楚。包括2.1平米的一个全景大天幕，带有天窗遮阳板，包括它的把手这里都是皮子，很高级。再加上这一次的升级非常的 OK， 这还没有去路面上，咱们去看一看的 ADS 4.1系统升级之后，目前辅助驾驶上它的进步和提升。走，现在我们就来到路上。那么我们这台智界 S7，包括智界 R7这一次的 OTA 大升级之后，在辅助驾驶这个层面上实现了 ADS 4.1版本，就是我们前2天的蒙氏 M817上刚体验过的。那咱们就开启它的辅助驾驶 ADS 系统，你一定要打开敏捷模式，你才不会被加3。紧接着，我们现在并不是早晚高峰，这一次主要它的升级点在 ADS 4.1版本里面，它增加了一个乡村的 NCA， 地图上有路我就能走，而不仅仅局限在所谓的城市道路这样的路面当中。但今天我们不涉及这些，它升级这些更多的是，比如说有就近泊车，我们如果到了目的地，它自己会自动去找目的地附近的车位以及就近把它停下来，不需要你自己去张望。咱们今天可以把这个试一试。我们现在大概10分钟的车程，并且包含了脚底下掉头，然后我们回到是它的鸿蒙体验中心这个地方，看它自己能不能回到家，自己找到停车位，也感受一下短暂的城市道路上它的 ADS 4.1版本升级之后的效果和表现怎么样。它这部分升级其实还多了一个后方在感知单元上有优化，比如说你的感知单元上面毫米波雷达被遮挡，或者是你的雷达这些东西被遮挡之后会主动提示你，或者是脱落等等一系列，让你自己尽快去处理，这是以前没有的。但是这个东西试不出来。当我们车辆行驶的过程当中，对后方的主动安全感知能力做了提升，我觉得这个也试不出来。这都是很感性的认知，你只能看看我们这个第一视角。假设我是你的眼替，我是你的手替，我是你的脚替，看一看这个感受，你觉得聪不聪明就可以了。把核心几个咱能体验到的功能看看它灵不灵。
ADS 的敏捷模式就是这么牛。后边这个车其实那个距离，正常你要是新手开车并线多少会犹豫一下，稳健就直接自己就并过来。我们刚进来马上走1.2公里就马上就要并出去，它的小蓝灯就像一个蓝色口红一样，一小条。你们可以看看，小蓝灯很多都和自己的大灯的功能融合在一起，但是真的成功好看的并不多。觉得好看的扣1，不好看的扣2。这个速度是比较缓，直接缓缓的减速。ADS 4.1我们测其实不会很急的去刹车，它也怕追尾，它可以很好的感知周围这些。所以你说它后方的主动安全它有提升，我觉得这东西其实很感性。这个尺度在哪里，而不是说这个功能以前我做不了，现在我能做。这种提升可能更多是你自己感受上你去体验。它还新增了一个脱手靠边，就是你在环线上，如果你长时间脱手，它几次提示你之后会缓缓停在路边。这个我觉得咱也没必要试吧，这个太危险了。城市道路是不激活这个功能的。前面有个桥下掉头，开始要往外掰一把，跟我这开越野车的车主的习惯还蛮像，拐大弯儿。你发现没？你看推荐车位识别到了你附近有停车的地方，看这里我不想停着，我们给它加点戏。即将驶入园区，我们不给它驶入园区，我们往前走一点点，让它导航错位。这是一个单向单排道，带有辅路的小路，前面它要掉头，我目测它100轮是过不来的，咱看它3点式掉头能不能完成这个操作。甭管线路怎么样，成功。外面的车看我眼神有点不一样，但是自己可以实现3点式掉头了。当路面比较狭窄的时候，它可以向后倒一把，实现比较小的半径，屁股甩一下，可以很好的以小半径掉头。紧接着我要干一件事儿，马上到园区了，看看它的就近泊车行不行。到了园区，这时候我要干个事情。大爷，我是院里的车，我回来了啊！啊！就是我回家了，我就可以说我们 S7 回来了。已经熟悉的车位可以拿我算是别的品牌的车，但是一样的系统，都是一样的东西，它可以就近找到你想要去的目的地，帮你找车位，而不需要你自己把车开到所谓的你觉得这一趟是有车位的，你就停这附近，停到这一趟之后，你再让它寻位再泊车，而是这个园区里它自己会找你扎这个点儿最近的车位，早就有锁定，它去给你寻位泊车，不需要你自己去找哪一趟有位置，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不需要张望。你们听得出来我打的声音？喂喂喂，哎，小易来了，车外扬声器大点声。对面的大哥，你好，黑色帽子的，兄弟，你好，我是这院里的车，我回家了，有一种车是人的感觉。这个功能特别适合这种社牛，真的，社恐的绝对不行。黑帽子大哥，你喜欢这样功能吗？你是 I 人 E 人 ，I 人应该不太好意思用的，应该是E 人能看出来。会他这么远讲话，我居然也能听得很清楚，人家也是正常讲话，挺有意思。这个是当时我们测智界 R7的时候，车外语音还是期货，现在已经正式上车。这一次它的 OTA 大升级之后，车外语音解锁了。